鹿晗与关晓彤恋爱的这四年多时间，外界对于两人的感情现状始终猜测连连，每隔一段时间就会被传出疑似分手的消息，对此，双方也很少回应，低调相处也是为了保护好彼此，奈何，总是有人恶意造谣生事，频频唱衰两人的感情，对此，鹿晗并没有坐视不理，而是采取了合理手段维权，将造谣者一怒告上了法庭。据报道称，鹿晗名誉权胜诉的判决文书在近日已公开。文书中显示，原告鹿晗诉称，被告王某发布的《京圈格格与现男友谈合约恋爱的内幕》一文中，对他进行人格贬损描述并捏造虚假事实，最终判决鹿晗胜诉，王某将赔偿鹿晗50,000元并公开道歉。在双方辩论观点中，鹿晗要求王某公开道歉并赔偿精神损害抚慰金200,000元及经济损失32,000元，共计232,000元。鹿晗给出的观点是认为王某通过影射或暗指的方式向公众传递诽谤及侮辱信息等行为，其中包括有私生子与关晓彤是合约恋爱等内容，损害了他的人格利益和名誉权。而被告王某反驳称，所写的文章属于故事性小说类文章，细节性较强，不具有指向性。另外，文章的内容通篇不存在任何和关晓彤的名称表示，文章下也没有任何评论指向，没有造成任何的损害后果，且没有证据显示造成了任何的经济损失，认为鹿晗所要的赔偿过高。虽然鹿晗与王某各执一词，但最终法院认为，被告王某文章中利用侮辱性的词汇对原告鹿晗进行描述，对原告的人身攻击意图较为明显。其中涉诉文章所诉背后有金主、私生子、合约恋爱等不正当行为，纯属凭空捏造，无中生有。王某作为涉诉文字的发布者，无法提供相应证明其传播内容的事实依据，应当承担举证不能的不利后果。最终判决王某赔偿鹿晗精神损害抚慰金30,000元，经济损失20,000元，共计50,000元，而且还要连续10天登载致歉声明。不难感受到，一旦牵扯到与关晓彤恋爱一事上，鹿晗的态度就变得非常刚了。他虽然是维权了自己的名誉，但与此同时也辟谣了与关晓彤是合约情侣，更怒斥对方造谣自己有私生子，不允许任何有心之人抹黑他与关晓彤的这段感情，给足了关晓彤安全感，小鹿是真爷们。还记得当初鹿晗公开恋情时，接受采访时也明确提到了私生子这个话题。他说，如果不公开恋情，可能已经有3个私生子了，也是因为频繁被造谣，对此鹿晗才选择公开与关晓彤的感情，也是想阻止谣言继续传播。没想到4年过去了，这个话题依然还在继续发酵，鹿晗恐怕也是很无奈了，所以不再手下留情。这些年，鹿晗也维权胜诉了不少，每次造谣者也都是拿他与关晓彤的感情大做文章，不是造谣他有私生子，就是造谣他与关晓彤的感情不纯粹，对此鹿晗从不含糊，每次都用合理的手段维权。其实从鹿晗的举动也能够感受到，他对关晓彤很爱护，也不希望关晓彤因为和他恋爱而被造谣诽谤。鹿晗的责任感很强，所以也希望造谣者适可而止，支持鹿晗维权。